竟在百忙当中吹空的虎门王搞来他一道，领领鸡对米的行情。这不给巴适。今年哪句完？今年才便宜说。在后一位店门门，鸡头米多少钱一斤？140，那写着呢。一米不够3，再来一杯。水波鸡头米几钿一斤？180。中秋节还涨啦？这怎么办？根本还不难买几钿价。400块让你3斤，而且钢子好物鲅鱼。天天看那个视频，我讲我随时要帮人家拆项目。多少？你到一声难不喊，我就帮你涨。哎，因为你都娘我讲，我讲难没喊，可以在啊喊，真正的说真人，我讲良心啊喊，我讲平民啊对。对，真个喊个。我从社会底层爬起来的。不错。哎爸，把人家这么难涨，还复杂大复杂。我想来想去，退休工资分高了句话，谁让多数人，谁让备单地上，不去说不去，鸡头米口吃口不吃。涨价个事体嘛，让我先加加面头。倒闭我在来吃透鲜的馄饨，7块，黄冈外头一般店接到6块，差了。谁得了太低哇！鸡头米不在动地，跟人家再不太大是，打脱鸡骨头有啥区别？别个闲话讲出来，面谈是真的不大好吃。里向店人侪认得我个，实在不好意思移开先。有种人讲在，乃么非得了孩子买洋人头子，我买个鸡头米接得60块洋钿一斤海子。搿么蛮好，现在我再到去见识60块洋钿一斤的鸡头米，水泡里添一大半，满记名扬盐爆鸡头米。估计实在不好意思讲自家买个是水爆的，只好等辣树眼浪向打擦皮球，刮来刮去个断命机器太笨，还有啥不个辰光连黄颜色的一一大剥脱在，真叫好呀！否则么会还慢冲，水爆鸡头米，水开爆起，水再开2秒钟来起来，搞大规划，一是浓一是嫩。那么机器不讲也3句话辰光讲，你3单工资穿他回来。